大家好，我们今天再开个包。这是杭州本地寄过来的。哎，是个电脑吗？还是什么呀？应该是电脑。我们拆开看一下。包装包的挺完美，哎呦，还是不是小一体积啊，还是什么呀？啊，移动硬盘。哎，暴力拆解，裹得太严了啊！哦，移动硬盘盒，这是大的啊。够精致的。也好像也是撬过的啊。不知道呢。不知道这朋友撬开没撬开。好嘞，大家好，董哥拆了半天才把它拆明白，原来是从里面往外拆的这壳，因为它撬过了，所以说里边变形了有点。因为拆这个一定要细心和小心，因为毕竟它里边数据很重要的。我们先把硬盘给取出来。因为这个粉丝呢是，说是用着摔了一下，然后就识别不到了。因为这种大硬盘风险更大，因为配件啊啥都不好找。好嘞，上我们的设备看一下，看设备上能不能识别到它。因为这盘比较大嘛。坏了，磁头坏了，因为敲盘很严重。这种的备件也不是很好找的，只有联系这位粉丝了。如果数据非常重要的话，就得买原样的备件盘。这么大的想买二手的不可能了，没有，只有买新的开。
所以说成本呢也比较大。好的，那今天视频就到这儿吧。然后这是8个 T 的硬盘，然后市场上8个 T 的硬盘得1000多块钱，光成本，光一个磁头都有1000多块钱。好，今天视频就到这儿，感谢大家的观看。好的，再见。